今天我们要看的这个房子是位于中国城非常近的一个社区。这个社区这个性质还是独栋别墅的性质，虽然您看上去它是像 condo 一样或者联排一样，房子间距比较近，但是离市中心比较近的地方的房子大概都是类似的这种感觉的。然后我们今天看的这个房子的学区并不是很好，所以我就不会着重提了。一打开门是这样一个楼梯，然后右手边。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位置其实是车库的地方，但是现在把它做成了样板间的办公室，然后再往里走，就到了客厅的位置了。这边就是一楼的客厅的一个位置。这个社区的房价在35万美金起，就是这样的感觉。因为这种设计完全是有别于，普通的独栋别墅的。然后它外面呢会有一个小院儿，每一个房子外面都会有一个小院儿。就这样的一个小院子，你可以烧个烤，或者是在院子里面看个书，一点点小院子。因为位置在市中心的位置，所以在这些位置有一点小院子就已经很不错了。有很多的社区连这点小院子都没有。这样的一个小院子，楼上还有一个小的这个阳台。这个社区最便宜的房子是从29万9千美金开始的，但是我们看到的这个户型是35万的起建价格。因为它29万9千美金的户型还比这个还小一些。好，我们现在继续往前走，看看二楼是什么感觉。然后这边是有一个，打开门就可以看到一个储藏间。这边是一楼的一个半个洗手间，在一楼客厅的时候用的，这样的半个洗手间。然后现在我们就去二楼看看。上到二楼来之后，左手边是这个厨房的位置，厨房、餐厅，然后这个还有一个客厅，这才是就是平常您经常活动的一个区域。这边呢是有酒柜的，但是这个小酒柜是家装的，一般的标配是没有的。酒柜上面有一个 sink，然后往前走，这边是一个储存食物的一个储藏间。
然后外面是一个小阳台，这是二楼的小阳台。我们现在看到的泳池就是社区的公共泳池。我们看一下抽烟机上面，它是有烟道的，所以您要是装一个中式抽烟机也是没有问题的。在这边就到了主餐厅的位置，还有就是主客厅。它这个房子很有意思，就是刚才这个厨房那一面有一个小阳台，然后客厅的这一面它还设计了一个小阳台，而且这个房子为了采光性更好，所以这个三面墙上都有窗户。现在我们就看到了有一些小窗户就在这面墙上，你看这些小的窗户，所以整个房子的采光是非常好的。因为房间距比较近，所以采光是很重要的问题。你看这边也有两个小窗户，所以导致这边是没有暗面的整个户型。当然，另外这一面还有一个阳台，我们现在过去看看。这个阳台呢就相对大一些了。这个房子是。这个位于样板间的位置，所以样板间在门口，所以看出去就是这个车。如果你买这个小区的里面的一些位置的话，那就不会这么嘈杂了。这是一楼的小院儿。这边是二楼的一个半个洗手间，这个洗手间是不能洗澡的，但是它带着窗户，所以还比较明亮。现在我们就去三楼看一下，三楼是完全都是卧室的空间了。一到了三楼，我们看到这边都是卧室，然后另外一面也是卧室。一上楼的右手边这个空间是放洗衣机、烘干机的一个洗衣房。然后走过来，这边就是主卧的位置了，还是一样的特点。你看，主卧的两面墙都有窗户，然后这边是做了一个木板的一个这个什么床头墙。像这样的
社区房子间距比较近的这种房子，最怕的就是采光不好。但是这个户型设计感比较好，所以每一个房子都是尽可能的多加窗户，变得采光是非常棒的。包括这个洗手间。洗手间都是有窗户的，所以也是采光做得非常好。虽然没有浴缸，但是它加大了淋浴间，实用性就更强一些。我们来另外两个客卧看看，客卧的门口是一个共用的洗手间，这个洗手间也是有窗户的。这个户型让我感觉，最好的地方就是这个户型的采光，在市中心的这种窄间距的房子当中是非常非常棒的一种了。每个房间都是阳光明媚的，虽然它房间面积确实不大。今天我们看的这个房子的位置是一个离中国城非常近的位置。我们今天放大一下看一下啊。在整个休斯顿地图当中可以看得到，这个位置就是在比较中心的位置，是在二环这个地方。有很多人来买房的时候就会说我要买市中心，或者说我要买什么地方。但是其实像这种很中心的位置的房子的感觉，完全不是别墅的感觉，社区的环境各方面可能就不是很好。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看的位置。中国城呢就是在这儿，你看直线距离就这么近。然后这是一个新房子，那另外一个我们经常大家逛街的地方叫 Galleria，就在这个附近，像 Uptown 啊都在这个附近，所以这一块儿就是非常方便的一个区域。好，我们现在先看一下，这个地方它离各个地方的位置，比如说我们现在就直接打一个中国城。你看，就是车程13分钟就到了，就很非常的近，非常方便。学区的话，这个房子学区并不是很好，因为我没有提过学区的话，肯定就不太好。那在这边，住的话就是比较方便，比较有利于平常上班。如果你有了孩子，有了家庭的话，可能还是周边的一些其他的区域更适合您的选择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看的这个房子了。如果您对休斯顿地产感兴趣，欢迎加我微信、关注微博联系我。如果您有房子想卖或想买房，可都可以随时联系我们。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